OK。我会给你拼出啊，哪里好？有了 H。小妹在帮忙，咱不干了，当然才弄。才洗地吧？搞坏你还帮爷爷在忙，那个按当在那个抬这。个不能灌水，灌水要点口，晓得？你看口开多宽。灌到明天又好灌。哎，一点也不享受那个。你要安逸到。我这个那个，你说这会炸蜡球啊！看到看到。落水很了，哎呀，帮忙，两个人抬，你共同在抬，那就好办。啊，好办。好了，好了，办了，现在都。出来才看了样儿。快来，来，好了。来你坐，爸爸让你坐。还是这个最外头嘛，这一闹了，全家人都让着你。快点起来！你看在屋头这个我包完了，是吧？过来。